注意哈，本期视频我们来模拟一下3700万人口的东京被核弹攻击后会发生什么。为了把爆炸威力最大化，核弹将在这个城市上空500米引爆，这就跟1945年的广岛一样，但这不是广岛，是东京，所以这次使用的是80万吨的核弹头，这要比广岛的原子弹威力大100倍，想想就很刺激。在东京市的早上，忙碌的市民跟往常一样，街道上车流不息，在咖啡馆里喝着咖啡。这一刻，所有人都没有意识到，他们的生命已经开始倒计时了。在早上的8点16分，一枚核弹在9632米高空投下，在经过45秒的平抛运动后，大约在500米距离爆炸。这一天，全东京的时钟定格在了8点16分。在爆炸瞬间，从爆炸中心膨胀出一个半径800米的火球，而它的表面温度高达6000多度，强烈的高温在附近的人全部被蒸发，冲击波将半径2公里内的所有建筑物都被摧毁。根据人口密度计算，在爆炸中心2公里内死亡人数将达到111万人。随着距离越来越远时，死亡的人数会变得更加的多。在距离爆炸中心11公里的地方，市民们将看到一个跟太阳一样耀眼的大火球，随之而来的就是爆炸产生的大量的热辐射，它足以对人体暴露在外的皮肤造成3度烧伤，甚至衣服或者皮肤都会被点燃，太可怕了。在爆炸时期，室内的人也不能避免这场灾难。爆炸产生的冲击波会带来碎石，碎石会击穿建筑物并散落在街道上。粗略估计下，假设距离爆炸发生地2至11公里内，这里有50%的人口，也就是说大约有462万的人死于烧伤、碎片、烟雾、倒塌的建筑物和辐射病，还有1半的人会因为遭到大量辐射，他们会在几天或者几周后死亡。在核爆几天内产生的大部分粉尘和灰烬将具有危险的放射性，而它会随风四处飘散，这会造成大范围的土地、植物和水源的污染。由于这次模拟是空中核爆炸，它产生的放射性降尘会比地面爆炸产生的降尘少得多，所以11公里范围外的死亡人数会相对较少一点。如果是地面爆炸，产生的降尘可能会超过所有其他死亡人数的总和，但这是一个很难预测的数字。你们能想象得到，如果换成100万吨的核弹会发生什么样的场景吗？抖音。